你是否曾经想过改变自己的生活方式，尝试一种全新的文化体验？葡萄牙这个南欧小国，或许就是您的梦中理想之地。从阿尔加维的海岸到波尔图的古城，葡萄牙是一个独特的国家，拥有着自己的风景和风俗。不过，要想充分的了解一个移民的目的地的国家呢，从缺点入手，我觉得更为直接一些。如果你受不了以下8点呢，请千万不要移民葡萄牙。接下来呢，我们将会深入的讨论葡萄牙移民的各种方面带给大家一个全新别开生面的葡萄牙之旅。我是大家喜欢的芬妮小姐姐，海外移民投资圈14年的经验。视频开始前呢，请大家记得点赞订阅我的频道，好，打开小铃铛，千万不要错过每一期的干货知识分享。移民葡萄牙的8点第一个，学语言。如果你想要入籍葡萄牙呢，那在5年之后，您就要面临一个 A2 的语言测试。那您需要您证明听说读写的葡萄牙的基本用语。大家都知道在欧洲的话，语言分为3种A、B、C 3档。那 C 档的话，它代表了你的语言能力更强。通常我们在国外读书的话，需要 B 跟 C。A 档的话是非常非常轻松的一档，所以在化学这档不用特别的紧张，您只要努力用真学3个月那问题应该不大。对于拿到葡萄牙永久居留权的这个申请人呢，并不需要进行语言测试，只有拿到国籍才会需要。但是葡萄牙最大的一个价值就是它的国籍。移民的真相就是，想要移民到葡萄牙呢，学习葡萄牙语是非常非常重要的，因为那是全欧洲最简单的入籍项目，5年几乎没有移民监，每年只有7天，最后再考一个 A2，那几乎是全欧洲最简单的入籍项目了。如果再不学语言的话，那说不过去了第二，就业环境。根据葡萄牙国家这个统计局 INE 的一个数据表示呢，2021年的第1季度呢，葡萄牙失业率仅为 6.9%。然而失业率呢，在外国人中呢更高，特别是在非欧盟国家的外国人更高。根据欧盟统计局Eurostat 的数据表示2020年呢，非欧盟国家的外国人在葡萄牙的就业率也仅只为 45%， 而欧盟国家的外国人则为 73%。而在非欧盟国家的外国人当中呢，失业率最高的就来自于巴西和乌克兰的人，因为巴西也说葡萄牙语，所以有很多的巴西人都在葡萄牙进行移民这主要就是因为葡萄牙的经济情况和职位的市场并不是非常的发达，因为它毕竟是在南欧，所以外国人在找工作的时候可能会面临比较大的竞争压力。此外，葡萄牙也实行了严格的移民法规，外国人呢需要满足特定的条件才能够合法的在葡萄牙工作，这也增加了外国人在葡萄牙找工作的难度系数。因此，如果想要在葡萄牙找工作呢，需要认真考虑自身的情况，积极寻找机会，同时还需要具备足够的语言能力和相关技能，以增加自己的这个竞争力。第三，物价水平。葡萄牙的生活成本相对比较低，尤其呢是与欧洲其他国家进行对比根据Knowbarrow 网站中的数据显示2021年的葡萄牙的消费价格指数为54.74，排名全球第52位，低于欧洲的整体的平均水平。也就是说，在葡萄牙的话，你进行消费的话，其实花的钱非常的少，远远低于欧洲其他国家。葡萄牙的物价相对比较低呢，特别是在食品和住房的方面。但是在疫情之后呢，这个情况发生一个重大的变化。现在这个在里斯本、波尔图的话，这个1000欧以上的房子比比皆是，那也导致了很多人不仅在高租金的情况下依旧租不到房。所以的话，葡萄牙最近在变正的原因，就是因为葡萄牙新上任的这个负责人希望能够所有的投资人都要把自己的房子进行出租，要不然就进行自住，千万不能空下来。第二，他在打击购房移民，是因为他认为就是因为购房移民才会导致整个葡萄牙的这个住房情况比较紧张，而且各种房价暴涨、租金暴涨的一个原因，是时尚杯水车薪的一个作用。葡萄牙的这个基本的食品和日用品的价格相对来比较低，例如1公斤的鸡肉的平均价格为4欧元左右，1瓶啤酒的平均价格也仅为1欧元左右。此外，交通和文化娱乐方面的费用也相对来说比较低。第四，移民政策。葡萄牙的移民政策一直在收紧葡萄牙购房移民政策变化可以追溯到2007年，当时葡萄牙政府开始推出黄金这个签证 Golden
Visa 这个项目，允许外国人通过购买葡萄牙的这个房产啊，投资葡萄牙的企业，或者是你干脆购买葡萄牙的政府债券等方式啊，来获取葡萄牙的这个居留权。2012年呢，葡萄牙政府呢对黄金签证进行了一个调整，明确规定了外国投资人必须购买至少50万欧元的葡萄牙房产才能够获得居留权。此后呢，随着黄金签证项目的逐渐升温，葡萄牙政府呢又在2015年、2018年、2019年多次调整政策，不断的提高购房门槛，以控制居留权的发放的数量。2020年呢，受到疫情的影响呢，葡萄牙政府暂停了黄金签证项目的审批，一直被大家诟病的这个黄金签证呢，一直都是经历1年多的时间才能够拿到第一次的这个 Golden Visa。随后在2021年的话重新启动，现在呢也变成了这个网络上续签了。那之前的续签其实也是需要大概1年的时间，那现在续签的话也非常的快，大概1周之内就全部都完成了。总的来说呢，葡萄牙的购房政策呢，在过去几年内不断的调整和完善，其实就是为了吸引更多的外族和投资人来去购买他的房子啊，和加强对这个国家的一个投资。那同时呢，也要控制居留权的发放的数量，以确保呢项目的可持续性和经济的效益。那现在的话，葡萄牙的话变成扑朔迷离。那以我们的这个经验来给大家去推测的话，那这1个月的话，到6月中旬的话，问题不大啊。葡萄牙应该会在6月中旬的话宣布到底是不是长的去关闭这个购房移民，但是它的这个批签项目还一直在开放。第5个，社会安全问题。据2020年的葡萄牙的内政部公布的数据啊，全国犯罪率也仅仅为33.5件1000个人，比欧盟平均水平要低很多。特别是在旅游城市的里斯本跟波尔图，由于政府加强了安保的措施和警力的配置，游客在这里的安全性非常的高。然而，葡萄牙仍旧会有一些治安的问题，主要集中在大城市和城市的贫民区啊。常见的犯罪行为包括抢劫呀、这个诈骗呀、盗窃和毒品犯罪。在这些区域呢，游客也要格外的去小心，并采取一些必要的安全措施，保管好您的贵重物品啊，不要在大街上炫耀您这个带有 logo 的满身 logo 的衣服在外面去这个穿戴。第6，创业空间。根据葡萄牙官方数据，2019年中国在葡萄牙的投资金额到达了4.84亿欧元，占葡萄牙国外直接投资总额的6.5%，在葡萄牙创造了相当数量的这个就业机会。此外，越来越多的中国创业家和企业家选择在葡萄牙进行创业，例如华为、小米等知名的企业都在葡萄牙设立了研发中心和办事处。如果移民群体考虑在葡萄牙创业呢，以下5个领域啊，希望给大家带来一个很大的启示啊。第一，这个就是旅游业。葡萄牙因为它是有丰富的这个文化和自然资源，是一个备受欢迎的旅游胜地啊，创业者可以从中发掘商机。第二，物流和贸易。葡萄牙地处欧洲和非洲之间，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物流和贸易中心，这也为创造者提供了很多的商机。第3个就是清洁能源。葡萄牙政府对清洁能源的投资越来越多。第4个就是科技和创新。葡萄牙的这个科技和创新实力不断的提升，特别是在人工智能、大数据啊、生物技术等等领域有很多的机会。这个最后一个就是农业和食品业。葡萄牙的农业和食品业有很大的发展潜力，尤其是有机食品啊、葡萄酒等等。第7，税收。葡萄牙的税收制度相对来说比较简单，主要税收包含个人所得税啊、增值税、公司所得税和房产税等等。税收比例呢相对比较低，特别是在欧洲国家当中呢，根据欧盟统计局的这个数据显示，2020年的葡萄牙的税收占 GDP 的比例为34.8%，低于欧盟的一个平均水平。此外，葡萄牙还提供了一些这个税收优惠的一个措施，例如针对退休人员的税收减免，以及针对外籍投资者的税收优惠等等。对移民群体来说呢，葡萄牙的税收制度已经来说是非常友好了。葡萄牙实行全球征税制度，只针对居民征税啊。因此，如果您是在葡萄牙的这个永久居民呢，并不是在葡萄牙居住或工作，您只需要在葡萄牙申报您在葡萄牙所得的这个税款就可以了。此外，葡萄牙还为高净值个人呢和企业提供了一些税收优惠的政策，例如低税率啊、税收减免和税收豁免等等。对于那些在葡萄牙投资或创业的外籍人士而言呢，这些优惠的措施呢，可能会对其财政状况产生非常积极的一个后续的影响。但是需要注意的就是，葡萄牙对于税收逃税啊或者虚假报税行为呢，只有零容忍的态度。因此，外籍人士需要这个确保遵守相关的税收这个规定，以免触及法律。后要说的就是气候。葡萄牙前3大城市分别为里斯本、波尔图和巴加。大家比较熟悉的就是里斯本的。里斯本呢，其实它和这个中国的南京、上海等城市这个气候比较相似，属于温暖的、湿润的海洋性气候啊。夏天比较炎热潮湿，冬季比较相对来说比较温和。那波尔图的气候与中国的杭州啊、南昌等城市比较相似，属于温暖温润的一个海洋性气候，跟这个里斯本差不多。总体
来说呢，其实跟中国相比呢，在夏季的高温潮湿和冬季的降雨量方面呢，稍微有点不一样，但总体来说大家适应的话还是比较多，而且老外比较喜欢去这个葡萄牙啊，因为北欧国家的话相对来说比较冷。最后这个领略到大西洋海岸线的美景啊，品尝到当地的美食，感受到浓厚的一个文化气氛啊，同时也能感受到欧洲高品质的医疗和教育资源。这些葡萄牙移民的优势啊，固然非常的吸引人，但是从更加真实的8个方面呢，来给大家进行了剖析这个移民的动机，也比较接地气。本期观点呢，基本上来自于 ChatGPT 啊，不代表这个我本人，有一些我本人的这个观点啊。如果您有任何想抨击的言论呢，敬请投诉 ChatGPT。感谢您的收看啊，记得点赞、关注、留言给我哦，咱们下期节目见。